妹妹，你说晚饭我们吃什么好呢？吃什么？吃什么糖？算了，你是靠不住的啦，让我自己想想吧。吃什么呢？天好热，吃鱼吧，吃到了不好搞。吃牛肉，顿顿都在吃。去买点排骨吧。研究个新菜。好，走吧。来，我们跟着老九家做饭吃啦。快走啦，等等。你要我们一起走吧。哎。今天买了排骨、土豆，我们回家做。想个好听一点的名字。我不知道叫什么，叫谅解排骨。走吧。给主角泡个澡，要泡久点哦，因为大棚菜的话，农药还是比较多的，外婆家的都还没有长大，来让它泡吧。我们先去处理排骨吧。我们先把排骨洗一洗，我们把洗好的排骨腌一下，倒一点酱，一点盐。放一点淀粉，哎呀，想偷个懒不洗手，看来不太行呢。排骨不够，我们就五花肉，看一下要肥还是要瘦？要瘦吧，太肥了不好吃。你的刀不快吧？哦，是他鼻子厚。小哥来，小哥来。这辣椒我们切长一点。薯片，这个西红柿要切大一点，因为这个是装饰西红柿。辣椒红配绿炒得出，麻辣锅配辣子美味。这就要切细一点，因为它汤汁比较多，等一下排骨更好吃吧。油不要太热了，就把排骨放下去。我怕等一下油太热了，外面糊了，里面不熟啊。然后海菜现在有点黄了，我们捞起来。把五花肉也倒出来炸一炸。把肉盛起来，土豆下锅。意想不到今天这个油好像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让我也很郁闷。是不是买到地沟油了？怎么可能？乳花花生油哎！炒起来吧。姜蒜、花椒、朝天椒、山野小番茄，
青椒，翻炒一下。的装饰番茄，来点酱油，蚝油，鱼，我们把盐放上去，先来一点，把味道调好了，然后多放点吧，因为有肉。来，土豆，让土豆先生先打个底，它在下面吸香的味道。猪脚登场，喂，哇哦，亮姐的排骨花肉。开饭啦！快来品尝亮姐排骨吧！啊，我要火杯吗？喂？等会儿。这里好香，快上课！我先。哦。没饭。汤，吹嘛？过年吧，来真的来。你不炸嘛，还能多还生病嘞。干嘛？我买你现在这边等我来。拿饮料啊？喝点饮料啊。这多少啊？这酒超好喝，一点点，要杯杯来。今天好不好抢？